欢迎收看第1124期北京不静音。今天呢是2026年6月5日，但我们要来聊一聊关于6·4的话题啊。为什么不昨天聊呢？因为昨天所有人都在聊我就不凑这个热闹了。那为什么今天我还要继续聊6·4呢？是因为一直以来我就不太喜欢这种感觉，就是每年到了6月4日，华语世界所有的人都在聊6·4当然这个是 OK 的。我所不喜欢的是到了第二天6月5日突然之间大多数人就都不再聊6·4了这个热度就过去了。这就特别像是一年一度的叫节日有点不合适，对吧？就是一种仪式。但其实我想表达的意思是呢，6·4就跟文革一样，它其实从来就没有结束过。时至今日，37年过去了，6·4对于中国人，甚至已经润到海外的华人所造成的这种深远影响究竟有多深？我觉得我们可能还是没有完全意识清楚我想用今天这期节目呢，抛砖引玉希望大家从这个角度去思考一下。首先呢是昨天我在刷推特的时候看到了这样一条推文，我们看一下。这个叫林爷的呀，有的时候会刷到他的推文大概有1万多粉丝这个人。经常表现出一种犬儒的特质当然了，对于一个认知程度低的人，我觉得我们也不用去多说他什么，但是这篇推文必须要反驳因为有点过分了说的。我们先看看他说他已经厌烦写6·4的东西了说那个历史事件演变成了一众叫大陆老登们他在这儿有一种自我优越感我也不知道他哪来的优越感。说是大家拿这个6·4呢去干嘛呢？是刷自己青春回忆的一种集体悲剧，然后又管这些人叫洼地之们你看他的用语。他说这个悲剧呢终将会被扫进历史山洞因为近代中国史就是一部死人史这句话没错，但是下一句非常的过分。他说6·4死那点人算个屁呀！6·4死那点人算个屁我们来一会儿给大家好好分析一下他这一句话所反映出来的有多么糟糕他的这个认知。然后下面举了一堆例子各种运动死多少人然后就说这个包括新冠说现在中国媒体连新冠2个字都不能提，只能说口罩什么的接着呢他又问了大家一个问题，他说今天大部分中国95后的年轻人出国留学，知道6·4真相后，你们觉得他们会站在你们这边还是站在中国共产党那边呢？抱歉，今天大部分中国年轻人认为你们就是一群大傻逼我今天节目可能会爆粗口我就顺着他这个大傻逼来说，其实越傻逼的人越觉得别人是大傻逼这样吧我们就直接来反驳他这一段话把我刚才的这个观点6·4从来没有过去，以及6·4对于你看哪怕像这样的已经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润到海外的这样的海外华人造成的影响有多深一会儿大家就都知道了。这段话最大的问题呢，不是说他有多么厌恶6·4而是他把自己的这个所谓的这一套厌烦他包装成了一种很高明的历史洞察，他觉得自己特别高明，对吧？但问题是你可以厌烦有些人对吧，把6·4变成一种青春回忆录你也可以厌烦那些老一代好像在反复的消费自己的这个受难叙事，是吧？你甚至可以批判海外的中文圈在6·4议题上比较僵化重复自我感动，说了37年，说来说去就这些东西，对吧？你这些都可以谈，这些角度都可以谈，但你不能够甩出这么一句话：6·4死那点人算个屁。这不是清醒这是冷血而且无耻。历史不是死亡人数排行榜南京大屠杀死的人比一些个案多，所以一些个案就不重要了吗？对吧？大跃进死的人比6·4多，所以6·4就可以轻描淡写了吗？
新冠死的人可能更多，那所以坦克这么开进北京，军队向平民开枪就不值得纪念了吗？就如果一个人的历史观啊，就像这个林爷似的，只能靠谁死的更多来分配啊这个道德重量，这不是历史观，这是屠夫记账本，啊，6·4的意义从来不是说他到底死了多少人，是几百人、几千人，还是有些说法啊几万人。它的核心在于一个政权在全世界注视之下，动用国家暴力镇压要求改革、要求自由、要求反腐败的这些民众，甚至它都不是镇压，它是屠杀。而且最关键的是，那一场屠杀过后，在那之后啊，到今天为止这几十年里，还在用审查、谎言、恐惧啊来去打造这么一个失忆工程啊，让这么一个公共事件啊从所有人的记忆里要抹掉。所以真正可怕的不是6·4那一晚结束了，而是那之后形成一套新的中国社会契约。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就是在6·4之后，中国有一套新的社会契约。什么契约？就是你不要谈政治啊，我让你挣钱；你不要追问真相啊，我给你好的消费；你不要记住这些死人啊，我要求你做顺民。所以今天中国媒体就像刚才那个林爷推文里说的啊，说新冠2个字都不敢正常说，这不就恰恰证明了6·4的这个逻辑延续至今吗？这就是证据啊，对吧？6·4你不能说啊，新冠你也不能说，所以这个林爷好像以为自己是在用新冠反驳6·4，结果他的这一套话啊，恰恰证明了6·4之后那一套国家遗忘机器还一直在运转呀。那至于他说的说啊，今天大部分中国年轻人知道6·4真相后会站在共产党那边，这是什么了不起的发明吗？啊，是什么你的独特的见解和发现吗？现在中国的这些大部分年轻人啊，一个人从小到大被灌输、被审查、啊被恐吓、被民族主义教育塑形，那他长大之后站在权力那边，这叫历史选择吗？这就是一个洗脑成果而已啊。所以，如果一群年轻人因为不知道真相而冷漠，对吧？因为害怕被牵连而沉默，啊，因为民族主义教育而嘲笑受害者，这说明什么呢？这说明不是那些受害者可笑啊，不是8964的时候的那些敢于抗争的那些学生们可笑呀，而是说明中国这个社会的精神结构已经被摧毁到什么程度了。而且不只是墙内的这个社会啊，从那个墙内出来的人，你润到海外，哪怕几十年了，哪怕几代移民了，就看看这个林爷这个德行，你就能够明白了，他的精神结构已经被摧毁到什么程度。更何况啊，大部分年轻人站在哪一边，这本来就不是判断正义的标准，对不对？你像在纳粹德国，大量的年轻人站在希特勒那一边。文革的时候，大量年轻人是站在毛泽东那边当红卫兵，对不对？所以在任何集权体制里，都会有大量的年轻人真诚的相信权力给他们灌输的东西。所以人多，暴力就变成正义了吗？年轻啊，愚昧就能变成真理了吗？难道说因为他们嘲笑受害者，所以受害者就活该被坦克碾碎吗？所以真正荒唐的就是把被洗脑者的这个冷漠拿来羞辱8964那些曾经反抗过的人，对不对？你当然可以批判啊，我也经常批判，就老一代民运人的一些失败，对吧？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缺点，有的人自恋啊，有的人臣服啊，有的人喜欢去道德绑架，有的他们自己还内斗，这些当然你都可以批评他们。但是你批判他们，你不等于否定6·4啊，对吧？你厌恶了每年这些纪念6·4的人，但不等于你可以羞辱这些6·4的死难者呀，
什么叫死那点人算个屁啊？这是人能说出来的话吗？所以你反感这种青春回忆式的这种六四叙事，那你不可以说我就可以帮着集权去完成这第二次屠杀吧？什么叫第二次屠杀？就是把死人在那第一次六四中屠杀掉的死人，再一次的从现在活着人的这个记忆里再杀一次。所以说到底，就这个林爷这一段话最虚伪的地方就是。表面上看好像是反感所谓的老登消费六四，其实他自己也在消费六四，对吧？这一篇这个推文现在此时此刻3万的浏览量很多人看了，所以必须要反驳。所以别人是用六四怀旧，他呢是用六四来表演自己的冷酷，别人拿六四可能刷青春存在感，他呢用六四来表演自己是一个犬儒，你别人至少还承认那是一场悲剧的，现在他连悲剧本身都不承认，都想踩一脚，好像显得自己有多高明，有多优越，好像自己比别人都看透了，这他妈叫什么看透啊？这叫什么呢？这就叫被集权教育成功改造成了一个历史虚无主义者，一个废柴犬儒。所以真正值得追问的问题，不是说今天年轻人到底是站在六四学生那一边，还是站在共产党那一边，这他妈就不叫个问题。真正值得追问的是什么？为什么一个国家要害怕37年前对吧的那一场悼念？为什么一个政权要封锁这些死者的名字？为什么一群年轻人知道真相后，第一反应不是震惊，而是嘲笑？我说的是现在这些年轻人。有一些嘲笑8964，是你的反应出问题了，你得想想为什么，对吧？为什么这一场屠杀过去这么多年了，结果在华语世界，那些受害者竟然可以被我刚才念的这么刻薄的语气去再羞辱一遍？就在我们整个这个华语世界的舆论里，怎么能够允许像林爷这种王八蛋的话再这么说出来？我们怎么能够允许？我们的舆论怎么能够允许这样的言论存在，而且3万人去看，骂他的人这么少？这是我们应该反思的。我们这个华语世界病了，疯了。想知道答案吗？很简单，答案就是我最早说的，64从来没有真正结束，只是广场上的枪声结束了。但是这个枪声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每一代中国人，包括海外华人心里的那个自我审查那种犬儒腐臭的那种犬儒味儿，那种冷漠与恐惧。所以当然了，64必须要年年讨论，而且不只是在那一天，因为它没有结束。所以6月5日要不要聊64？当然。6月6日当然，每一天都可以聊64，而且都应该聊。这不是为了满足谁的青春回忆，也不是为了替哪一代人说树碑立传，他们有多伟大，不是这些目的，而是因为一个民族如果连国家杀人都可以用说死的还不够多，死这点人算个屁，用这些话来嘲讽的话，那他失去的是什么？他真正失去的已经不只是记忆了不只是历史了，不只是真相了。我们就可以看到中国人，这些海外华人，就像林爷这种人，他失去的是最基本的羞耻心行了，这个人我也就骂到这儿了我觉得像他这样的人很多但是呢，他也算是个，我也不知道算不算是个大 V 还是小 V 反正是这些订阅的人，这些观看量在这里，所以必须要反驳必须要骂他欠骂。但是也很怎么说呢？感到沉重这样的人很多，附和这种人声音的人也很多。64过去这么多年了中国
这个情况啊，尤其年轻人的这个精神状况，看起来还不如当年。所以我不知道应该说任重道远，还是说没什么指望。反正各自尽各自的努力吧。好，今天就聊这么多，感谢收看、订阅、分享。